冯允谦出席器官捐赠活动，仲即场签咗器官捐赠卡。佢话全家人都好支持佢呢个决定啊！外国家庭系咪会开放啲咧？都要同父母讲嘅，咁我同佢哋大声讲，佢都 support 我呢个 decision。咁我都同我细佬倾啦，咁我细佬都系想一齐去做嘅呢件事。其实喺嗰边读书同埋长大，其实嗰度啲人咧都有捐器官嘅，咁所以我都希望系即系呢样嘢。翻嚟香港，我都希望可以都做呢樣嘢。我希望唔係，其實我長期都係 keep 住自己一個健康嘅狀態嘅。咁所以我都希望我自己有咩可以去捐，我都希望可以捐啦。即係我 keep 住有跑步啊，做運動。咁我覺得我個心係都幾強嘅。咁所以我希望可以捐個心咯。不過有運動習慣都好難講啊。最近高以翔在内地录节目的时候猝死，暂时都还未知道原因。其实我有些身边的朋友在医行其实都认识他，都说他是一个很好人，还有是对工作是很认真。我觉得自己都是，虽然可能我有做运动，我都希望是个人是健康，这样又早睡又健康吃东西，但是始终里面的身体其实没有人知道入面是怎樣的，所以我都是需要是做多些 body check-up。 其實你要好認識自己的身體，我都知道有時頂不順的時候我都會出聲，我覺得這件事都是很重要的。